春兰，好端端的你又作什么妖？春兰，凶什么凶啊？都怪这里有好几股很强的执念互相激荡了，这下可好，灵脉突然异变，这些死鬼都跑出来了。死开了，臭东西！嘤嘤嘤，七哥快来救我呀！又是嘤嘤嘤，怪又来了。哎呦，姑奶奶，你怎么专挑关键时候搞事？嘤嘤怪。阴怪来也！我打不死。李大侠就是我，我就是李逍遥。李大侠就是我，我就是李逍遥。想不到吧，想不到吧，还抓我的。李大侠就是我，我就是李逍遥，没有人可以逃过我的剑诀。满堂花醉三千客，万物唯我见，万物唯我见。哎呦，不要乱冲啊！断明斩风，一只。少年学剑术，剑之所向，还真打不死。李大侠就是我，我就是李逍遥，我就是李逍遥。李大侠就是我，我就是李逍遥。想不到吧，还真没死。我去找阴阴怪，资宫本正呢，真是多谢，不然我这朵娇花便要香香玉玉了。这春兰怎么神出鬼没的？不管了，应无邪，你陪我去救月如姐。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。是嘤嘤嘤，嘤嘤再度出场。好妹子，这段时间都是我的蝴蝶同你打交道，这次终于见面了。沉吟，果然是执念所化，离了他，表情声色皆褪去颜色了。你们之间一定有一段难分难解的故事吧？情这一字，你我皆有共鸣。让我走进你的故事里，留下自己的眼泪可好？